你做的吃豆地图太简单了，你就不能做点别的吗？蛋仔不是还有很多吗？有什么？不是蛋仔只能吃豆吗？还有什么？还有特种蛋跑酷啊！那不都是吃豆地图吗？我不信！不信你看，当我做了一个吃豆地图，我就给上面加了一些销毁。我来试试。哎呦，这地图看起来不像吃豆嘛，好像是竞速。作者听进去我说的了。跑酷正式开始。不错不错。哦，不是，作者，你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怎么过去？不会是假小鬼吧？不是，这也太难了。于是我就把地图改得简单点，把小鬼的伤害去掉，又加上了字牌提醒玩家。让我试试。哎，真的，没伤害了，哈哈，真好玩。下一关，这不会是什么老六关卡吧？没有，那这也太简单了。这一关大齿轮，看着也不难。好家伙，后面两个是在这跳舞吗？烦恼进入我的耳朵里，摇摇头，把烦恼摇出来。不是，这怎么过去？于是我就把齿轮的速度调下来点。让我试试。哎，速度真的降下来了，成功过去。这一关细狗横条，前两天好像还教过，还好我记得。哎，不是，这怎么还劳逸结合是吧？洋葱圈就算了，还加上这么快的销毁，这谁能过去？于是我就把销毁的速度降下来了。让我试试。别说，这洋葱圈就算速度降下来，也确实有难度。让我再试试，成功过去。接下来这关肯定简单，我们直接跑过去就行。这不是会有什么陷阱吗？让我试试。我知道了，这是隔一个没有弹力，前面的弹力也低，这边的还能过去，后面的根本就过不去。于是我就把蹦床的弹力加了点。让我再试试。哈哈哈，弹得好高啊。Swat Shot。过来了，这地图真的太难了，真是太难受了。